台湾照顾劳动产业工会昨昏去劳动部表达因的诉求，伊希望蓝领移工踮台湾食头路，上济12年或者是14年的这个规定会当来取消。而且目前中介移工的待遇拢是落伫咧头家人的手头，因为着要留伫台湾食头路，面对不合理的情形，雇不中要是来配合，所以工会希望会当赶紧修改中介移工的方案。 家庭看护移工伫台湾工作时，拄着情形，用行动剧方式，希望互更加侪人看到。台湾照顾劳动产业工会礼拜再去到劳动部头前表达诉求，因呼吁取消伫台湾外籍工作移工的12年甲14年工作年限的限制，保障付出青春为台湾贡献的移工。现在不是到12年还是14年，我们一定回家吧，这样会怕的，因为是我在台湾一定习惯了。 我这不想离开台湾。Hari ini kita mau ada aksi konferensi media dalam rangka untuk menuntut penghapusan batasan masa kerja dari 12-14 menjadi tidak ada syarat sama sekali. 台湾照顾劳动产业工会指出，军中介配额甲认定方式，差不多拢有头家来主导，移工因讲无谈判权。 为着留伫台湾继续工作，移工不得不甲头家甲中介签不符事实的劳动契约。看起工资有小幅提升，其实要做更加辛苦的工作，明显甲中介制度老人的目标不共款。我们要求修正这个中介制度，要让它更公平、更透明，并且其中是能够真正去考量移工本身的工作能力，而不是全然依赖雇主，要去真正的保障移工的权益。如果要再 走回去说讨论取消工作年限，那只是让他们继续让他们是用移工的身份继续工作。中阶技术转任之后，仍然是有薪资差额的。虽然5一劳动节已经过啊，但不过争取劳工的权益无停。工会呼吁随修改中介移工方案，也希望台湾行向无中介剥削的直接聘雇制度。对着国内欠工，劳动部进前也表示，正伫个整体来检讨移工的政策。记者综合报道。